出道以来就担演反派角色的黄子扬，在现实世界里面曾经也是一个奸恶的古惑仔。特意的，我会有一个心态去来熏陶我自己吧，我是一个魔头。过去黄子扬与名利、毒品、仇恨、殴斗纠缠了20年，他很清楚黑暗世界带给人的只是假象。现在的黑社会杀人放火掳掠奸淫很平常，不会干什么好事的。在腥风血雨的世界打混了差不多20年的子扬，有好几次差点没命的经历，但其实在他背后一直有一位天使守候在他身边。你好吗？好啊。这位白发苍苍、容颜慈祥的妈妈，40年来用了一种最有力的方法去守护叛逆的儿子，令他今天愿意走上一条改邪归正的路。但曾经大奸大恶的子扬，又是不是可以摆脱往日黑暗的世界，以一种全新的态度去面对明天呢？天生好动活跃的子扬，凡事都会坚持到底而不顾后果的性格，也都在他很小的时候就已经出现了。每逢圣诞节冬天的时候，我很高兴的可以去教堂，因为我小的时候妈妈常带我去教会，那里有很多小朋友继续陪你玩啊疯啊，大家都玩到全身都湿了，那小朋友是不懂要如何去照顾自己了，那么冬天弄得全身都湿了，就很容易发烧，所以每年圣诞节都发烧。一年是104，第二年的105.6，最后一年的话，那年我记得都是106.7那样的。当时那医生说就是106.7，这种情况下如果他恢复了，也有可能会得脑炎。我记得我已经在医院，当时有位医生，妈妈当时也在旁边。我已经是睡在了，就是那银色那种铁板床，那种铁板床，那么冬天很冷啊，在睡在那张床上，看到妈妈的样子，看到医生的脸，我记得妈妈是医生妈妈的对白，当时呢医生就说像你儿子这样的情况，现在需要用活酒帮他擦身体了，他的脸让我看到，那我那时候记得想起来还是很无奈的。对于在印尼土生土长、听不懂广东话的子扬妈妈，要适应香港的环境已经不容易，但当时的她还要照顾怀疑有过度活跃症的儿子。我是个严厉的母亲，每个孩子都得听某个人的话，这个人要能跟孩子谈话，给他忠告，就像学校里的老师作为家里的妈，我应该严格的要求她，所以我很严厉的。可惜年轻时的子扬一心只是想摆脱大人的束缚，做一个有型的坏人。很多时候就是三五成群美好人的那个阶段，那个圈子里面就觉得自己很威风啊，打完架特别是女孩说你很威风，那个时候年龄很小，哎呀就觉得自己很有型啊。不过人是不可能战无不胜的，而失败的后果还可能是随时没命。那一次是意外，更加没有想过再吃东西就中了埋伏。那个时候的医生，我记得医生
尽量的去帮我缝针啊，因为又不能用啊，不能用麻醉药啊，所以就叫到声音就像那要拆楼一样的。那时候呢，就是啊，尽量想将头上两块那个皮拉到一起才去缝针的。为什么我都觉得他很严重呢？因为那姑娘一有东西飞出来，他们就跑了。当时啊，医生说快点回来拉住这个，快点按住这个的皮啊。当时我就想啊，你们就这样，我的头就真的很难看了。现在摸后面那骨头啊，头盖骨都还是分开的。现在摸都是，就是那个头盖骨啊，你从后面看啊，那个背在这里啊，我的头就是这样子。你看他如果这样看的，就是打开了，现在可以摸到有一个缝，就是有一个缝啊。即使随时没命，子阳依然都要过刀光剑影的生活。除了因为虚荣和威风之外，还因为一个恨字。而眼见儿子越来越坏的妈妈，也都伤痛欲绝。我对上帝说，主啊，你为什么不照顾他呢？作为妈妈，很难过。所以我也问自己，为什么上帝不回应我的祷告呢？我不是一个好妈妈，我当然很难过，可是我不能告诉他，所以我只能把这些话留在我的祷告里。1989年，子阳知道自己继续不务正业只会受到管束，另一方面他也发现自己热爱演戏，于是参加了电视台的新星比赛，成功的在反派组夺取冠军，而且奠定了大反派的角色。成功进军娱乐圈令子阳很开心，但伴随的也都是不停的压力。演员基本上的心理都会有点分裂的，他们都不是很正常的人了。因为第一次他拍摄的时候已经是神魂颠倒的了，是吧？可能我做新人的时候都是4-5天都不能睡觉是很平常的事情的。记得很多危险的戏，有些用威亚吊在8楼那么高之后啊，问他们有没有安全措施啊？有啊！你不要想这个啊，有个好的保护网，其实就是一张垫子啊，那个垫子啊比你家那个床还要薄。那个时候不怕死的，那时候啊，拍完戏呢，又很累了，又有不同的那个毒品，这飞车，那时候有很多危险，撞很多次车了。在开车的时候很刺激啊，开到200多公里每小时，很刺激，很怕，但是我心里知道啊，很怕，但是我继续去做危险的，还是要继续开。因为工作的压力，令子阳要借助毒品去解脱，但毒品并没有令他释放，反而让他受莫名的骚扰，而且将他推向崩溃的边缘。究竟最后黄子阳是如何得到拯救的呢？